这一辆现代越动车，之前跟大家讲过，就是跑得越快的时候，这个轮子这里发出来的响声就会越大。然后我们试了一下车，大家也听到了，并且检查了，就是这个轮胎轴承响，跑得越快，响声越大。现在这个响声就越来越大了，因为里面缺油越来越严重，所以我们决定这一期把这个轴承更换掉。我们首先还让大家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其实我们在里面就可以听得到，大概在这个车速表在40左右，就会有这个响声。刚才可以看到车速在40左右，就这个声音就会出现了，然后到50、60、80的时候，这个噪音相当大，所以现在开起来都很难听。现在我们开始把这个轴承拆下来。先把轮胎拆掉。然后这个大螺丝要拆掉，这个球轮这里的这个大螺丝，因为等一下整个羊角要一起出来。然后这一根是 ABS 传感器，这根传感器也要拆掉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要把这个刹车分泵，这个总成这里拆下来，可以看到这个是刹车油管。我们先把刹车油管这个固定螺丝这里拆掉。现在我们拆刹车分泵，这个支架这里，拆支架就沿着这个刹车分泵一起出来。现在分泵这里就可以拿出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支架，刹车分泵的支架，然后这是刹车分泵，这样子就一体出来了。然后就把这个横拉杆球的这里拆掉，这是打方向的。因为没有这个专用工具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铁锤把这里震动。然后就拆减震器这两个螺丝，这个螺丝拆掉之后就先不拔出来，最后的话我们就拆这个下桥头这里，这个下面，这个就是下桥头。我们可以拆这个螺丝，但是也可以拆这两个螺丝。我决定拆这两个螺丝，因为拆这两个螺丝之后就会好拿出来一点。如果拆掉这个螺丝，就会要敲又要，因为这里比较紧。这个是下桥头，还是没坏掉。然后这个羊角就可以拿出来了。这个是半轴，这个半轴这里取出来。现在整个羊角、轴承还有刹车盘就拆下来了。把它拆下来之后，由于这里就没有半轴了，
所以就没有阻力。现在我们再转动一下这个刹车盘，再听一下声音就会很大很大。刚才随便转动一下都可以听到很大的声音，里面完全缺油了。然后就拆这两个螺丝，把这个刹车盘取出来。刹车盘就取出来了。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轴承了，然后这外面这个中间这里就是轴承，然后这里有个卡子要取出来，这里有个卡子，把这个卡片这里取出来之后，然后这里就要敲出来了，因为这里面很紧，用这个大锤把它敲出来。由于我们还没有买这个新的轴承，所以这一期就暂时拆到这里。等这个新轴承到了之后，再把这个旧轴承敲下来，把这个新轴承压进去，